日前，蔡徐坤在个人社交平台更新了一组黑白质感大片，照片中蔡徐坤微卷长发搭配条纹西装，黑白光影高级有质感，散发成熟魅力，优越侧颜让人万分心动。这次解锁的是条纹西装造型，少年感满满，慵懒的卷发露出优越侧颜，清新中不失男性荷尔蒙，颜值赛高。将西装外套换成复古牛仔外套，将正式的条纹西裤与牛仔外套结合在一起，成熟稳重与休闲感完美的结合，实在是太时尚了。内搭的黑色丝绒衬衫时髦又高级，与牛仔外套以及条纹西裤产生强烈的视觉效果，更添了几分清新的潮流。一身条纹西装内搭换成了纯黑色的打底衫，佩戴银色项链，给人带来一股韩系美少年的感觉，加上卷发造型配以额前的刘海，提醒一股淡淡港风慵懒痞帅的味道。喜欢就订阅呗。